性民调就是在国会表现，民众党的民调是垫底的，你怎么看？民众党是一个新兴政党嘛，所以我觉得很多还是不成熟的，所以一路走来我也觉得说跌跌撞撞，表现不是一百分以上。不过 anyway 我们还是会坚持做一个独立政党的，绝不做大党的侧翼，这是我的主张。真的发言体系会再增加，就是一些就是战力嘛之类的。那这个就你说哪里发言体系里面在立院党的还是党的之类的，这个就问柯议案了。我就跟他讲说要排班啊，因为也不可能说假日不发言嘛，所以应该排班。那如果人不够，该补人就补人。民调就是比国民党还表现还不好，那你认为说可能跟最近党或是您的发言有关？最近都没有发言了，没有了。我觉得才是那一句话了。我觉得过程当中还有一点呢，民调有时候看看就好了。这个你也刚看民调，你一定会先自己先心里崩溃。所以民调是看看就好，我们会参考啊，继续努力。但是还是该坚守原则，坚守嘛。因为这一段时间哦，晃进来太多了。那个居家检疫，今天早上民政局跟我报告，目前我们台北市居家检疫是10,900多人。坦白讲哦，这已经接近我们这个民政系统居家检疫检查的这个容量范围了，所以我要呼吁中央，你知道每天换回国的人数还是要控制一下，你要跟地方要协调一下，就是说你不要每天一直换进来，那个还是要按照我们每天可以维持多那个居家检疫的量多少，还是大家协调一下。你如果换超过那个我们居家检疫可以忍受量，我认为是会崩盘的。所以这个大家因为那个移民署也不是我管的，所以每天要放多少人回国的，还是要跟中央跟地方要协调一下，不可以让全部无限制的让我们会受不了。现在大陆回来全部集中检疫嘛，全部要关在一个地方。可是欧美回来没有，可是你问我现在如果统计数字是这样看来，现在纽约比武汉还危险，所以还是要一个统一的标准啊。不管是对中国或是对美国，同业标准第一点。第二点，那个换回来的人数要控制一下，至少如果目前回国全部要居家检疫的话，那就要中央地方协调一下，我们检疫可以忍受到什么样的数目。你量太多垮掉了，你也不行啊。至少你说那个居家检疫是破案，然后民政系统是瘫痪的，中央就是有不同的态度。我知道目前像大陆回来是全部集中检疫啊，像武汉那个上海暴击，可是欧美回来没有啊。我觉得这样的哈，还是回复到科学的根据的，就是说该怎么做就怎么做啊，标准一样。市长按268发病一个月之后才确诊，那指挥中心公布这两个地点，您觉得够吗？会不会需要再更公开透明一点？我是主张公开透明的，但是要公开透明到什么程度，那个就。要看中央去决定了。我是主张说，如果要公开，就全部公开嘛。那现在它变成在公开，大家说有影响的，如果他没有办法掌握，他再公开；有办法掌握，他就不公开。问题是那条线很难画，所以有时候变成就是说操作上会蛮困难的。那不过是这样的原则上我现在都还是顺时钟嘛，所以如果他觉得他要。自己判定什么是他可控制，什么他不可控制，那什么都要公开，什么要不公开，那我也没有意见，就照中央的，对不对？